手游酷玩。安了空调就可以请蜂窝僵尸来家里了。喂，蜂窝僵尸，我家里刚安了空调，我请你来我家做客怎么样啊？你家真的安了空调啦？当然啦，骗谁也不敢骗你呀！哼，真是太棒了！等着，我这就去你家。5分钟之后。哎，蜂窝僵尸，你来的可真快，你知道吗？现在的骗子可真多啊！你是说你刚刚遇到了骗子了？刚刚安装工人竟然要把空调的另外一半安到外面去，看来你是没同意啊？当然不同意啦，那么贵的电器放在外面丢了怎么办呢？怎么样，还是我聪明吧，识破了他们的骗局。呵呵，就你最聪明了。那个空调你慢慢吹啊，我有事儿先走了。哎，怎么走了？还没坐多一会儿呢。咚哩个咚，空调，喜欢记得点击订阅哦。呵呵。